最近恒大无疑是最让人关注的公司，恒大因为流动性的问题被许多人质疑，甚至还一度被人民银行给约谈了。许家印最近也带着八个副总裁签订了军令状，表示一定全力保证房子的顺利交付。恒大半年报显示，目前恒大的总计负债是 1.95 万亿，有息负债是5000多亿。不过恒大的现金流从去年1000多亿下滑到如今的700亿，这也是恒大紧张的问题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恒大还有机会可以解决问题。恒大的总资产高达 2.3 万多亿，恒大只要拿出一些资产处理掉，那么就可以解决目前的困境。其实许家印也已经在积极自救了，最近恒大已经出手了160多亿的资产，同时他们还拿出了200多亿的房产又来给供应商抵债。说到恒大这家公司，不得不提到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香港四大富豪之一的郑裕彤。为何要提到郑裕彤呢？2008年许家印在全国疯狂拿地，当时也是陷入了流动性的危机。最终许家印通过杨受成的关系认识了郑裕彤，当时郑裕彤认可恒大的发展，同时联手了几个财团拿出了5亿美元，成功帮了恒大。一年之后，恒大销售成功跻身全国三强，同时恒大在当年的11月也是成功在香港上市。恒大上市之后，郑裕彤投入恒大的5亿美元也成功赚到了6亿美元。许家印也是靠着这一次一跃就成为了全国顶级的房地产老板。当年许家印个人身家也是挤入了全国前10，成为了全国的顶级富豪。不过可惜的是，郑裕彤在2016年就去世了，这次恒大再次遇到麻烦，许家印已经无法去找郑裕彤出面帮忙了。说到郑裕彤这个人，不得不提到他的岳父周志源。很多人都知道郑裕彤跟李嘉诚都是靠着岳父起家的。李嘉诚的岳父庄敬安是香港的钟表大王，庄敬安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他就是李嘉诚的舅舅。李嘉诚当年创业的时候，本金就是庄敬安支持的。后来李嘉诚的发展过程中，也是得到了庄敬安的众多帮助。不过庄敬安支持李嘉诚，更多的是出于亲情，不得不这么做。周志源则不一样，他是非常有眼光，选择了郑裕彤这个接班人。很多人其实不知道，周志源也是有几个儿子的。很多人可能会认为周志源选择郑裕彤接班，那是因为他没有儿子。别说在那个年代，就现在这个开明的时代，很多富豪依然有着重男轻女的想法。曹德旺是很多人敬佩的企业家，但是在接班问题上，他还是选择了儿子，而没有选择一样能干的女婿。曹德旺只是让女婿在公司当二把手，辅助自己的儿子。这一点上，周志源真的是非常难得。周志源跟郑裕彤的父亲是关系非常好的朋友，当时周志源在广州经营金铺，而郑裕彤的父亲则在广州经营绸缎生意。后来周志源就去了澳门发展，并且把周大福发展到了澳门。后来内地战乱，郑裕彤的父亲就把他送到澳门，托付给了周志源。郑裕彤并不知道，其实他跟周志源的女儿已经指腹为婚了。当时郑裕彤还没成年，到澳门之后，郑裕彤没有机会读书了，就在周志源的店里当学徒。虽然郑裕彤是周志源的未来女婿，但是周志源却没有溺爱她，反而对她更加严格。郑裕彤也是跟其他学徒一样生活工作。郑裕彤虽然年纪小，但是却非常努力，而且她非常聪明，学东西非常快。周志源也很快就发现了郑裕彤不一样的地方，不过周志源却是不动声色，继续考验这个年轻人。几年之后，郑裕彤已经成为了周志源店里的顶梁柱。这个时候，周志源就决定兑现承诺，让自己的女儿周翠英嫁给郑裕彤。同时周志源也做出了一个决定，让郑裕彤接手自己的生意。对于这个事情，周志源的儿子们也没有意见，因为他们都知道郑裕彤的能力跟文人处事。那个时候周大福也不算什么大公司，不过是一家小小的金铺而已。郑裕彤接手之后开始展现自己的才干，
他把周大福发展到了香港，并且开设了多家门店。同时，他还去外国投资矿山，自己挖金矿，大大降低成本。另外，郑裕彤还把钻石等产品也引入到了周大福。这些改革让周大福得以快速发展。后来，周大福又发展到了内地，开设了很多分店。郑裕彤在整个黄金珠宝行业的影响力是非常大的。如今，珠宝店不是叫什么福，就是叫周什么什么。这就是因为郑裕彤的影响。郑裕彤的财富除了珠宝黄金生意外，就是地产生意了。他在50年代创办了新世界公司，当时他在香港买了很多地皮，开发了不少的蓝盘，其中最大手笔就是他冒险买下蓝烟囱码头，建成新世界中心。整个项目让郑裕彤财富倍增。1972年，郑裕彤又让新世界在香港上市。同年上市的还有李嘉诚的长江实业、李兆基跟郭德胜的新鸿基、胡应湘和和合实业等地产公司。这一年也是香港地产跟股市的里程碑，也奠定郑裕彤等人四大家族的基础。郑裕彤应该是香港富豪里面人缘最好的一个，很多富豪都有自己的派系，郑裕彤确实可以跟每一个派系的富豪都维持非常好的关系。郑裕彤跟李嘉诚、李兆基关系就非常铁，李嘉诚跟李兆基曾经为了美丽华酒店闹翻了，不过郑裕彤却依然可以跟李嘉诚、李兆基各自保持非常好的关系。同时，郑裕彤跟何鸿燊的关系也是非常好。更加厉害的是，郑裕彤曾经跟何鸿燊的死对头叶汉是合伙人，后来他又跟何鸿燊成为了合作伙伴。另外，郑裕彤跟刘銮雄的关系也是非常好。在香港富豪里面，就没有一个人的人脉可以跟郑裕彤一样厉害。当然，郑裕彤能够有后来的成就，赚到千亿身家，也是应该感谢岳父周志源。如今，周志源的女婿郑裕彤成为了千亿富豪，不过儿子们却是普通人。实际上，郑裕彤对周志源家族一直照顾有加，多年也给了不少生意让周志源的儿子去做，也算是对得起周志源家族了。郑裕彤去世之后，刘銮雄跟许家印的合作更多了。刘銮雄当时也出售了一些资产给恒大，他自己更是大举入股，成为了仅次于许家印的第二大股东。其实刘銮雄投资恒大并没有错，但是最可惜的是他在恒大高位的时候没有套现。当时来看，刘銮雄没有套现应该是认为恒大可以回归 A 股，那么到时候他手里的股份就更值钱了。因为刘銮雄即使不套现，长期拿着恒大也没错，因为恒大每年都可以给他带来不错的分红。恒大最近几年每年都分红100多亿，刘銮雄持股9%，每年分红就高达10几亿了。不过刘銮雄没有想到，恒大回归 A 股最终失败了，而且去年内地还推出了3道监管红线，这样恒大的资金压力突然变大。许家印虽然进行了降低促销，回笼了不少的资金，但还是无法彻底解决问题。最终，恒大流动性出现了巨大的压力，也导致恒大在资本市场信心大跌，市值跟着一路走跌。就在今年，刘銮雄的妻子甘比还分别入股了恒大物业跟恒大汽车，可以说刘銮雄就是恒大最亲密的战友。不过如今这些投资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亏损，因为恒大市值下滑，刘銮雄的个人身家也受到了影响。他在财富榜上身家比去年缩水了几亿美元。如果说刘銮雄当时赌赢了，恒大真的成功回归 A 股，那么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不过最终刘銮雄赌输了，当然刘銮雄还有机会。恒大目前虽然遇到了问题，但是恒大的总资产高达2.3万亿，只要许家印可以陆续出售一些资产，把流动性问题解决了，那么恒大的市值肯定会涨起来的。到那个时候，刘銮雄的损失也不会像现在这么大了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